大家好，我是令。今天我要带大家跟我一起去吃我心目中的第2名，个人觉得心目中第2名好吃的餐厅，跟我一起出发吧！到了。去2楼。小辣就好，微辣就可以。反应和新闻都是4个鸡蛋要死。对。这可以微辣就好吗？可乐要变的常温呢？常温。这不开就不用钱，要开要2块。高光是你。串锅，里面有毛肚、豆皮、撒尿丸、海带，好香哦！这个是麻辣花蛤，鲜椒。这是我们点的公仔面跟猪肉串，餐都到喽！滚了！我来吃啊！我要先吃花蛤，该吃蛤蜊了。有一点辣，一点咸。牛肉串。肉还蛮嫩的，特别介绍这个板筋。你们猜这个是什么部位？很有嚼劲。我最爱的羊肉串，好嫩哦！这羊肉串很嫩。我觉得很适合3、5好友，然后边聊天边吃，然后边喝酒。毛肚。这个好辣。太辣了吧！饭类。超级辣，失去味觉，嘴巴没有味道，只有苦味，没办法讲话。你看泪都喷出来了。我要先冷静一下，太辣了。我以为像青椒一样不会辣，结果好辣。辣到不行，我要失去听觉。A few moments later.
串，你们猜猜是什么部位？辣到有点深。看我们吃完了这么多串，准备打包外带。吃饱了，好冷啊！我回到家啦。我们吃完的时候看到楼下超多人在排队，还好我们很早就去了。我们刚刚吃的那些总共是189块，刚好在打折。老胖串店算是我觉得的烤串店里面，目前我吃到最好吃的烤串店。下一集就是我心目中的第一名，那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哎，等一下，记得要帮我按赞订阅哦。就这样了，拜拜。